Hello，大家好，我是 James。这两天真的发生非常多的地震哦，包含了昨天宜兰5.3的地震，今天早上准备出门的时候花莲发生6.3的地震，真的是摇到不要不要的。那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被地震吓坏了呢？我自己倒是还好啦。不过自从今年311大地震发生之后呢，让我萌生的一个想法就是，我一定要准备防灾包 ，OK， 防灾包。因为那天晚上在睡觉的时候，真的摇到让我怀疑人生，你知道吗？所以呢，我觉得我应该要认真重视这件事情。那如果说自己真的到时候因为一些灾难的原因而受困的话，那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防灾包来好好延续自己的生命以及保护好自己。那市售当然有很多的一些已经做好的防灾包的商品，那如果大家觉得方便的话，就可以直接上网购买。可是如果你自己家里有现成的东西的话，你也可以自己做准备。那我今天就会向大家展示一下，我自己准备的防灾包里面的一些内容，提供大家做参考。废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吧。第一，水和食物。水呢，最好是在1公升到2公升之间，大瓶水一定是要大瓶，带小瓶等一下就喝完，所以最好是带大瓶的，能够让你喝久一点。那第二个呢，就是食物。那我的建议最好是带一些比较高热量，像是巧克力啦，或者是一些简单的营养口粮。如果你个人喜欢吃像是洋芋片啊，或者是一些零食 ，anyway， 你只要喜欢都可以。主要是高热量能够在你的体内产生能量，然后才可以让你的生命延续够久。第二，一些简单的常备药品以及一些纱布，像我们这边准备了有纱布，然后优点，透气绷带以及一条 OK 绷。对，这个就是说，当你受伤的时候呢，能够让你进行一些简单的包扎，然后不至于让伤口更加严重。那这些东西都是能够保护你自己，然后让你在受伤的时候能够快速的去做一个处理的一个东西。第三，能够引起注意以及提供照明的东西。像我们这边有准备了手电筒、电池，电池一定要。那再来就是哨子，因为如果当你受困的时候，你吹哨子的话，救难人员才会知道你的位置到底在哪里。如果你被东西整压住了，那没有光线的话，你也会不晓得自己身处何处。那照明就变得很重要了。你也可以选择像这种多功能的，就是说它这个是手电筒可以提供照明，那这个也蛮厉害的，还有这种 BBB 可以做这个指挥交通，或者是闪闪闪，比较容易被发现。那它这个还有一个很特别的东西，它会叫，蹦起就倒声啊！我相信这么大声，应该大家都可以找得到你了。所以这些东西真的很重要。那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说，你的电池一定要跟你的电器用品分开放，因为电池如果你长时间放在电器里面的话，它很容易漏液。只要它一漏液的时候呢，你的电器就坏了。那当你想要照东西或者是发出声音让人家救你，那就没有办法了。所以这两个东西一定要分开放 ，OK。第四，轻薄的毯子，还有雨衣。我觉得当你受困你被困住，你被埋起来的时候呢，或者说当时被埋起来下着大雨的时候呢，你必须要有毯子，能够维持你的体温，才不至于让你自己失温。那雨衣呢，就是防止说你被埋起来之后下大雨可以穿起来，然后一样是保暖，然后里面再盖着毯子。那这样子呢，你就可以很好的保持你自己的温度。那等待救难人员来找到你，发现你，然后把你救出来。这两个东西都是非常重要的。其他还有一些小东西，像是口罩。对，如果说当时有很多的灰尘的话，口罩的话能够很有效的免于你去吸入那些废气啦，或者是一些灰尘之类的。那这个酒精湿纸巾，这个就因人而异。那如果说你觉得你很爱干净，你需要擦一擦，你可以带着。然后卫生纸，这个非常万用。如果有一些伤口啊，或者是什么东西要擦拭，都可以去使用。护目镜，这个因人而异。不过刚好我们家里有，我们就把它放进去了。那你戴上去之后呢，可以很有效的就是让你有更好的视线，
观察到自己在哪边。那如果说有突如其来的东西撞到的话，也不至于让你自己眼睛受伤。那再来就是说的白手套，这个我觉得也很重要。像我们去爬山啊，或是干嘛的，或者说你自己被埋在洞穴里面啊，你有出了黑手套的话，可以很有效的去保护你的双手，然后让你可以去做一些可能搬石头啊，或者是说去挖土或什么之类的，这样就不会让你的手受到伤害。那另外这个是刚好家里有，就是这种万用瑞士刀，它有很多的这个的功能，它对真的非常多，可以如果想要喝红酒的话，可以拿来开了哈。那如果说没有这种万用瑞士刀的话，我觉得也可以带一些像是这次起子啦，或者是一些工具，然后让你假设需要去挖掘的时候，能够很简单的就做到这样的动作。那这些就是一些其他我觉得相当重要的东西，提供给大家做参考。最后记得你的防灾包每半年最好检查一次，看你的水、食物是不是有过期，有过期的话就做更换。那另外呢，就是如果有不适用的东西或坏掉的，也去记得做立即的汰换。那像我这次打开，我就发现电池果然漏液了，对，所以呢，像这种情况的话，就赶快去买新的电池，那这样子才可以保证你真的发生事情的时候，你有东西可以用。对，定期的去检查，每半年的时间去检查一次，来确保里面的东西都是可用的，在最危急的时候才可以发生最好的效用。最后，我把家里的防灾包里面的东西整理成一份清单，提供给大家做参考。台湾是一个频繁发生地震的国家，说不定哪一天你在睡觉或者在吃饭的时候，突如其来一个地震，你就被困住了。所以这时候防灾包就变得非常的必要了。建议大家有空的时候呢，真的可以在家里准备一个防灾包。再说一次，说3次，真的很重要，真的。你家准备防灾包了吗？还是说你家的防灾包里面有什么样的东西是我没有介绍的呢？如果有的话，欢迎在下方留言，让大家知道还有什么样的东西是特别必要的，或者说你建议大家可以准备的。地震不危险，危险的是我们没有危机意识。假设地震就算发生了，你被困住了，只要有防灾包，一切 OK。好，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咯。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让更多人知道防灾包里面应该要如何去做准备。好的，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咯。下次见，拜拜。